这里好恐怖啊。怎么看呀这玩意儿？540尺，大约54平，850万港币，豪装，沁河精选，87平1500万，71平1200万，这是民居吗？这个是，这个是他大厂。2001年的楼，如果放在重庆，就是老婆大呀！我的天哪，厉害了。是难度是2级，然后你需要从这里为起点啊，然后每一个经过的呢都是同一个颜色，它的下一个点就是在这里。但对于我一个色弱来说，辨别这些颜色真的好难。见如此窄的电梯，这里倒是还蛮有意思。这是一家从旺角地铁站出来之后的随便进的一家商场，也不知道是什么。现在在大概6楼的位置，楼顶有一个类似于威尼斯人的那种假的屏幕。然后我刚刚从这边出去，有意思的是，这边6楼外面也是平地，有点像重庆。
是维多利亚港和中环码头，这边是香港的国际金融中心，这是香港第一家苹果店。是我对缆车有什么误解吗？我就以为缆车是一根绳吊着的，这种铁路也叫缆车吗？这里是香港太平山山顶，来，大家看一下，整个香港的景色一览无余，尽收眼底。看，那边是维多利亚港，那边是中环码头，那个是我刚刚在那里面的一个苹果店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此刻最应景的歌是这一首。经过我的耐心寻找，发现那些愚蠢的人类，他们不知道有一个如此神奇的机器啊，穿透雾霾的一盏望远镜，你只要花5块钱，你就可以看到神奇的景象。我的天哪，太清楚了！来，大家看一看，